白色恐龙还有机会吗？有的，有的。来了，我们来玩一下这个做菜模拟器最新版本，有主线剧情了哦。撒泡尿，30分钟后马上回来。回来喽，想我的加一。来玩他上个礼拜出的这个避难所模式。讲到这个地球受到了核污染啊，我们现在要躲到地底下做菜。By the end of the 1980s, the old world 神秘的disappeared in 厨the 师来 flash of nuclear explosions. Those that survived were forced to fight for basic resources. Successive generations of mankind struggle on in the hope of one day rebuilding. Growing up in the wasteland, you practiced the art of cooking. You did this for survival, but also to give people a taste of the world they had lost.You found peace in the day you met your wife, and two of the best moments in your life were the times your sons were born. One day, while out hunting, you were attacked by bandits. You managed to escape, returning to your camp only to find it looted and destroyed. The only sign of your family was a note left behind in your wife's handwriting. It simply read, "Find us."After a long journey, you finally come to Sector 12, a well-populated area near an abandoned and broken-down long-distance communication satellite. You discover a small shelter with a well-stocked kitchen, a good place to cook and sleep, while you try to get the satellite dish operational again. 在这里煮菜，然后还顺便修天线。欢迎来到第十二区，在荒原上没有任何的时间休息，你得再次出发前往卫星站。你运气不错，所有的设施都保存良好，我好歹也是个特级厨师啊，煮煮菜还是没有问题的。首先打开玩家手机 ，C， 玩家手机 Tab， 第一道菜末世土耳其烧烤。把罐装肉插上签子就好了，好，这么简单，好，固定它。首先，罐装肉500公克，罐装肉500公克，拿取
一罐就是500公克啊，打开啊，午餐肉，然后把它串上签纸。串上签纸，签纸在哪里？啊，午餐肉好吃吗？午餐肉还不错啊，尤其是像给我这样的特级厨师来做，那是更好吃啊。这边有调味料，烧烤酱，好，先拿一罐起来。啊，搅拌机，啊？烧烤酱没了，我先找到签子再说。啊，竹签在，哎呦，竹签应该在哦，这里就是负责种菜的。呀，有一点，画面有一点快，用焦层，那你不用焦层的吧？好，现在目标是拿仙人掌油。仙人掌油，哦，这样可以放上去，然后再来取出签子啊，在这里，然后开刺，在烤炉上烤60秒，烤60秒，好，放上去，然后转一转。OK， 来开火。哦，它是自动转的呢。来，我们做2份。哦，等一下还要弄烧烤酱。盘子要钱呢。烧烤酱，60秒哦。应该还没到，现在应该30秒左右。好，倒一点进去，10毫升。可以，刚好10毫升。好，放这，看一下。哦，它下面还有跑条，那是很容易啊。是啊，60秒，就是要表面有一点焦焦的。那午餐肉就是要表面有一点焦焦的才好吃。OK， 在完美的时间拿起来，哇，配上酱汁，妙不可言。看一下怎么沾酱啊？做好了吗？关掉烤炉，倒10毫升的烧烤酱到碗里面，不是倒完了吗？这个碗，再拿一罐好了，不够是不是？省着点，再一点，好，可以了。然后倒仙人掌的油进去。哦，好，仙人掌的油倒进去。再一点，不要浪费，千万不要浪费。好，完美。烤炉还要关掉哦，省电。OK， 上菜。土耳其烧烤盘，好，盘子拿起来，然后把它倒上去嘛，好，看好啦，是不是应该要先搅拌搅拌了？倒一点点酱汁上去，哎呦，好，好啊，这样子就可以上菜了嘛。用移液器吸满混合物，不是，要撒上去，让一道精美的土耳其料理就要完成了，把它吸起来。好，吸满了。
然后滴上去，滴上去，哦，它也可以从瓶子拿任何的液体来混合 ，OK， 明白了。把菜肴放到一边，准备上菜，放到一边。哦哦，上菜喽！在菜还温暖的时候上菜，来第二道配上绿蘑菇汤。啊，我们第二道是这个绿蘑菇汤。首先加入高汤，首先加入肉汤，往锅里面倒700毫升，省着用啊。哦，700毫升。好吧，我们可以煮大锅一点。好，拿起锅子加入土豆。哎，这一道我好像会。这一道我好像知道是怎么做了。哎，加入土豆150克。再加入蘑菇。哦，再加入蘑菇。哎嘿，再加入一点蘑菇。蘑菇一个50克，好，两个100克。按住 Shift 可以选择怎么丢，然后煮，开火，煮汤，然后拿奶油，拿奶油，然后再拿仙人掌的油，仙人掌的油，对哦，还要搅拌。这一道菜不搅拌是不行的，我要听我的传奇做菜 BGM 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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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哎，搅拌器。好嘞，火明明已经开了，火不够大是不是？我看一下啊，水煮60秒，然后把东西加进去。好，我看要加多少啊？酸奶油50，仙人掌油20，好，仙人掌油20啊。哎，多加一点好了，我喜欢咸一点的。哎，酸奶油50毫克，酸奶油竟然是液体哎。好，完美。是不是其实不是放在这里煮啊？还是这个已经煮好了？我感觉火不大啊。大锅，哎，它有在煮是不是？不然我们用烤的好了，不给我用烤炉哎，煮好了，其实应该是煮好了是不是？哎，拿碗来。可恶，我的蘑菇汤，哎，掉洒出去了。好 ，OK， 上菜。营地常规交易。我感觉这个汤好像有问题，哎，不知道为什么解不了，哎，出 bug 了是不是？要不然要不要倒回去煮？煮汤，是我不理解这个煮汤的意思吗？好，把火全部打开。
不行欸，真的没有地方可以煮欸，我觉得好像有 bug。 烤箱也不给我用啊，为什么这么奇怪？我看一下，重做好了，重做好了，再做一个，再做一个看看。肉汤700，土豆150，绿蘑菇100，水煮60秒，好。肉汤700，哎，土豆150，啊，就是一颗嘛。阿爸，你先切一切再进去好了。可以。好，土豆150。蘑菇啊，丢进去啊，水煮啦，水煮了。这东西不能拿来水煮哎、欸。好，这锅谁要吃？啊，这锅不要了。OK， 重做重做，我们还有时间，还能重做。外面的客人再稍等一下。煮汤。哦。哎、欸，有嘞有嘞，有在煮了，有在煮了。六哦，六掉在外面啊！哎，丢进丢进。哦，有了有了，在跑条了。刚刚那锅看起来是就煮好了、欸，它应该只要到跑到底就是煮好了。为什么土豆变少了？再加一颗吧。然后他说把火关掉，嗯哼，把火关掉，哦，好了是不是？把它搅拌搅拌，好，搅拌搅拌。好了，上菜喽。酸奶油，哎、欸，酸奶油还没加吗？为什么这个搅拌的任务又没过啊？先把它倒回去。不知道哎、欸，搅拌任务一直过，哎、欸，怎么过不了啊？搅拌锅中的食材，难道刚刚那个不是搅拌器？这什么阿哥？哎，搅拌！哎，搅拌！搅拌哦！还是我是要直接动手？喝点看。嗯，好吃，好吃。哦。哎呦，这里竟然还有铁板呢！好啊，我先想办法搅拌再说、啊。应该是有其他的材料可以帮助我搅拌。没有没有，还要先搅拌。是因为没有加入仙人掌油嘛？可是它应该是要先搅拌呢、啊。啊，刚才一根搅拌器嘞。对，我觉得可能是时间的问题。搅拌器跑出来了。
哦，其实还有其他的锅子。嗯？为什么我的搅拌器不见啦？奇怪，刚刚不是在这附近吗？出 bug 了是不是？墙上有勺子，墙上哪里有勺子？这个厨房，哦哟，不行嘞、欸。我丢出去它就不见了，那怎么办？锅铲，哎，对哦，没有那个怎么过？哎哎哎哎哎，等一下，卡了卡了卡了。重来吧，重来吧。我觉得它好像出 bug 了，不是出 bug 了。那厨具都没有，那怎么过？啊，认真了，认真了。效果做到这，厨具是一个厨师的生命啊。首先打开玩家手记，好，先来一道土耳其烧烤啊。看好了，各位，十秒内便能上菜。首先，午餐肉拿出来，打开罐头。放到桌上，先把它插起来，好，这样子比较快。哎，再来拿烧烤酱一瓶，啊，烧烤酱一瓶，仙人掌油一罐，哎，要小心，很容易撞破。哎，不行哎，不照着解不行哎。哎，对哦，一定要照着他的解。我都不能有自己的步骤，是不是？好，拿出来 ，OK， 串起来。就是阿 J 斯就比较懂怎么做菜了。烤60秒，然后关掉。烤60秒，10毫升的烧烤酱，哎，可以了，可以了。拿个碗。有一点焦焦的。到10毫升的烧烤，哎，丢！我的仙人掌油怎么没了？关掉烤炉。到10毫升的仙人掌油 ，OK， 好像多了一点。那这个也多一点哈。理论上应该是这样，把它放到盘子。哦，又要买一个新的盘子。好，然后放上去，然后吸20毫升。然后滴上去，然后放到旁边上菜 ，OK， 东西要记得收好，放到旁边上菜，菜呢？
没事，三秒之内还来得及。好，上菜。在地风味。第二个食谱，奶油龙虾汤。首先倒700毫升的高汤。高汤到底是不是肉汤呢？锅子里面倒肉汤。好，我们照着它的步骤，700毫升，把锅子拿起来。原来还有一个步骤是把锅子拿起来，加入150克的土豆，好，加入100克的绿蘑菇，放到炉灶上面。对哦，放到炉灶上面这个任务也完成不了。为什么啊？我都照着他的这个做了，为什么？你不要逼我，我再拿一个锅，把锅放到炉灶上。开火，开火，全部开火！我做两份啦。好，够了。土豆，土豆，菜都不用切吗？水煮 60S， 我就照着他的这个步骤嘛。评审说要这样做，我就这样做。放到炉灶上，嘿，第二到这一趴就卡了。他应该是打勾才会完成呢、啊。管他的，这一份快煮好了。换小锅，把小锅放到炉灶上呢。小锅好像有点小哎、欸。是啊，小锅连这些东西都拿不起来、欸。好，管它了，煮好了。这个任务有 bug 啊。焦尘是蘑菇出 bug 了吗？先搅拌没有啊？这个就一定要照着他这个任务来做才行。我知道了，重做，重做，做到他满意为止。好，放到炉灶上。嘿。好，来重做一份。哎，我们重做一份。我照着它这个顺序来啊，首先倒入700毫升的高汤。好，700毫升的高汤，加入150克的土豆，几量？加入绿蘑菇，
好，100克，把锅子放上去。哎，有了，开始煮。关掉它，拿奶油，奶油放这里，拿仙人掌油，里面还有老鼠的肉，这边还有水，仙人掌的油咧，这里，好，都拿来了。把它搅拌均匀，搅拌机，搅拌，好，你要搅拌均匀，直到没有声音。那当然啦，阿杰是非常懂做菜的。好，不知道为什么又没成功了。把另外那一份拿起来，我这个好像可以做顶汤嘞。另外一锅，我等另外一锅等它煮好。这锅就还没煮好，搅匀锅中的食材，罗汉虎爪拔，应该快好了，不然要不要等土豆熟？等土豆熟好了。哦，这里还有告诉你老鼠有哪个部位好吃哎，我怎么用的都是最顶的老鼠啊？好，土豆快弄好了，不切不是。这样才是那个原汁原味哦。它的食谱上面就没有说要切。OK， 关火，开始搅拌。倒入50毫升的奶油，还差一滴。然后这系统很严格哦。倒入20毫升的仙人掌油，准备一个盘子。准备一个盘子，拿起勺子装300毫升的汤，OK， 上菜喽！漂亮，哇，终于上菜成功啦！这一道我们今天收入117美金。You have prepared, and you are leaving the shelter to travel to the broadcast station. Last desperate hope of finding your family. Each step reminds you of your long journey. As you approach the station, you pray that the radio is working. You get inside the building and rush to the radio, ignoring the fact that this place was abandoned many years ago. You are trying to turn on the power.But to no avail. After a while, you realize the power unit isn't the only thing missing. Radio cables, microphone, and headphones are nowhere to be found, and the screen is shattered.
Another futile effort. Another dead end. You emerge from the satellite building, devastated and disillusioned. Lost in your thoughts, you almost miss the rumble of engines in the distance. You notice a caravan on the horizon. A flicker of hope shines on you. They could get the parts you need. You can offer up food for trade. This can work. Filled with determination, you direct your steps towards the shelter.新的目标，还有一丝希望。你要联系其他的人，这样就可以取得需要的部件。你要先抓住他们的胃。第二天，今天我们要来做一道串烧鲤鱼。十克薄荷。首先，先拿十克的薄荷。要放在哪里？用来腌鱼。他没有告诉我要放在哪里，我等要出 bug 了。对 ，BGM 给他起来。没有 BGM 做不了菜啊。十克。哦，要撒出来是不是？哎，管他，先拿一个盘子装着好了。今天我们用便宜一点的，十克。好，OK， 有了十克的薄荷。哦，他的任务又卡了。首先取出鲤鱼450，鲤鱼450就是一条。哎，管他，先把它放着。再有辐射的鲤鱼，不然我直接撒在上面好了。好，十克。给鱼撒上按食谱制作的混合物。仙人掌油、芥末、仙人掌汁，155。好，前几天的碗省着用吧。仙人掌油10毫升，芥末10毫升，完了，加多了。哇，这个会一次喷很多出来。好，这样。这个是10毫升嘛？好，慢慢的加。再来是仙人掌汁，对哦，它就这么容易破掉。一点点，地上的能不能不要浪费啊？然后给鱼撒上，好，给鱼撒上。这鱼竟然不能泡进去。好，装满了，滴上去。鱼烤至60秒。这鱼要丢上去烤是不是？感觉就用这个吧。烤60秒，
哦，难道要先把它串起来？有道理，先串一下。好，还是用这个烤吧。两道功法，我们两道功法。煎煎后烤，特别美味。这根哦，这根还没好哎，我自己拿来吃好了，留着我等自己吃。烤60秒，哦，好香好香。再熟一点，鱼肉一定要再熟一点，它比较好吃。好 ，OK， 上菜。哦，这个盘子怎么那么容易破啊？好，来上菜咯。鲤鱼，再来我们要这个老鼠配薯条。首先鼠肉拿出来，淋上10毫升的烧烤酱。煎100秒，哦，然后切土豆，土豆切成均匀的4块，见识我刀工的时候到了，各位。好，每一片都是一模一样的大小。稳定双手，切，嘿，哎呦，这土豆我看是很跳哦。好，我看是拿一颗新鲜的土豆来吧。那一把刀不适合我，我适合用这种，嘿，嘿，嘿。好，切成了均匀的4块，往锅子里面加入200毫升仙人掌油，还有切好的土豆，切好的土豆拿进来，然后加入200毫升的仙人掌的油。200毫升，哦，还差一点，这么多油，加入宽油，土豆也要拿来煎35秒，土豆也要煎哦，是要煎还是要煮？管他，老鼠肉先拿起来。老鼠肉怎么拿不起来啊？好，老鼠肉先拿起来。好哦，他说要煎的哦，我信他哦。煎35秒。油应该也有倒出来吧，我就看他35秒之后能不能吃。
感觉好像是变薯条嘞，看起来好像不是这样哎。好，这土豆出问题了，看来是得重做了。对啦，我们的目标是要做薯条啊，奇怪了，这个奇怪，奇怪了。这奇怪了，还是就是用煮的。帮我倒到，我拿了。先能掌油，先试一下。先能掌的油哦，先能掌的油怎么没有了？200毫升啊，哎，不够了。系统不一定会发现的。好，放上去35秒。理论上35秒之后，它应该就做好了。哇，好香哦！味道已经飘出来了，还是我有其他可以用煎的？看来也不是这个哎，去哪里才可以用煎的啊？找不到用煎的地方呢。薯肉配薯条，加到锅中，然后煎35秒，该不会就是在锅中煮35秒就过了吧？哦，现在还来得及吗？怎么办？啊，已经没有。已经没有仙人掌油了，呜，没有仙人掌油了！哎，对啊，有人把我仙人掌油直接用光了。好了，准备来去这一群了。哇，这一袋，这一次不能买是不是？这一次好像不给我买那些配料哎、欸，上一次还可以买的。可恶，已经没有仙人掌油了，全都在这了。好啊，好啊，出发啦！得得得！啊！一夜管吸地上了，好了，明天再来吸它了。哎呀，保存，哎，保存。得得得得得得！地上的油，感觉不能浪费啊。上车喽！来啦，今天的这一群，我们就先来玩个。哎，今天人比较多啊，先来开个奥多巴。